亚太报道。各位听友好，今天是北京时间2022年1月7号星期五，我是佳媛。这次亚太报道的主要内容包括：中国央视只提美国疫情不谈西安，从西安到河南，中国防疫掩耳盗铃的惨痛代价，哈萨克斯坦爆发反政府示威，死伤数百人，哈萨克斯坦的局势影响一带一路大计，中国能源通道出现变数。本台专访即将出版的《中国毒品》一书作者、前中国国家体育运动队队医薛殷贤的儿子杨伟东。中国官媒评论慎防人民币贬值风险，学者称是为企业打预防针。接下来就请听这次节目的详细内容。中国西安等地的疫情持续蔓延，但官方媒体报喜不报忧的做法引发舆论批评。连日来，中国央视的报道只突出美国疫情肆虐，却对西安遭封城民众的疾苦只字不提。请听本台记者刘傲然的报道。美国现有住院治疗的新冠肺炎患者人数近四个月来，而美国专家表示，至少有20%的医护人员因自身确诊新冠肺炎不能到岗。中国官媒中央电视台连日来报道美国疫情肆虐的消息，惹来部分网民不满。官媒只报道海外疫情怎样严重，却对国内西安疫情只字不提，尤其是西安封城后的情况。央视周一在微博发帖文说，美国医护人员因为疫情至少流失20%，并形容美国疫情曲线几乎呈垂直上升。贴文未有关闭留言功能，有网民在贴文下留言说，央视连日来报道美国疫情严重，觉得在新闻内美国应该已经没有人了。也有人说，我不关心美国，只关心祖国，反问为什么不能好好报道自己家的事，西安没什么好说吗？官媒一方面大肆报道美国疫情，另一方面强调西安疫情已经取得控制。环球时报周三报道说，在西安疫情防控新闻发布会上，当局表示社会基本实现清零，疫情蔓延势头得到有效遏制。中国工程院院士钟南山周四表示，西安采取了极为严格的防控措施，相信此轮疫情的拐点应该已经出现。西安呢，就大家都知道这两个星期比较高，最高的是172个每天，那么逐渐下降了，拐点已经来了，昨天是63个往下走了。但到现在为止呢，就是中国国内还没有出现奥米克戎的社区感染。不过对于当局采取的防控措施，有西安的居民批评当局的说法是作秀，又说西安居民在封城期间连吃上一口饭也感到困难。今天发出来了，我看着群里，哎呦天哪，可笑，干嘛呀，等你是不是在作秀啊，这时候饭都吃不了还作秀，你说这些领导活得多虚伪呀、不能人家免职才怪呢，你是不是生命都不能，都不能保证你人活下去，饭都没有吃。另一位西安居民张女士也批评当局针对西安的防控措施安排混乱，没有顾及到社区的实际情况。不能说是上头一声令下，你下边一刀切，根据实际情况来操作呀。他高高在上，也不了解你的民情，到这来待两天走人了。具体实施有多少老百姓，有多少个生活小区，如何清理，你有多少个能接管这个所谓的隔离人的地方，他心里一点计划都没有。早于去年12月，中国天津出现首宗 Omicron 确诊个案，是一名境外输入无症状的感染者。据中国国家卫生健康委员会数据，周三陕西省出现63宗本地病例，全部都在西安市。自由亚洲电台记者刘傲然报道。中国的防疫再创新词汇，西安宣布社会面基本实现清零。为了清零，发生紧急情况的孕妇和心脏病患都不救，导致至少4条人命丧生。另一方面，中国疫情蔓延到河南，百万人口的禹州出现3例无症状感染者，也迅速封城。从武汉、西安到河南，面对疫情常态化，中国官方仍然坚持人为强制清零。老百姓又怎么看待这种掩耳盗铃的防疫方式呢？请听记者郑重生的报道。工作要求落不到位，表示深深的道歉。
西安市卫生健康委员会党委书记刘顺志在记者会上一鞠躬，为的是西安当地高新医院面对血流满地的孕妇，仍以核酸过期拒绝救治，导致流产，引发舆论反弹实在太大。中国媒体澎湃新闻报道，刘顺志还遭到了党内警告处分。然而，西安当地的居民陈小姐认为，这没有办法解决问题。老子事后的一个道歉，我道歉有用吗？现在人命已经走了，你一个道歉能把命挽救回来吗？流了一地的那个血，我说这些人的人性都在哪里去了？你不管咋样，人竟到了你医院，你应该接纳人家。陈小姐因为出于安全考量不愿具全民受访，而她的声音也经过了处理。在西安，因为疫情防控，不是孕妇得不到及时救治失去孩子的至少有两位伤心母亲。在新浪微博上，网名太阳花花花00000的一位女士，则是失去了61岁的父亲。1月2号当天，她患心绞痛的父亲在多家医院以核酸要求下折腾来回8个小时，得不到及时救治，最后不幸离世。就连要见父亲最后一面，她都因为所身处的小区有人确诊而被当地的高新国际医学中心的保安拦下。到达绑架我们，你知道吗？我现在我爸已经不行了，我道德绑架谁？我道德绑架。我在执行我的职责，知道吧？听清楚，我在执行我的职责。我听清楚，我今天就是要限制。他发在网上的这段视频，有许多人表示同情，却有人质疑他造假。然而，陈小姐说，只要是人，看了西安当地现在一切以防疫优先，急症、重症都不治，没有不生气的。她更指责，造假的是政府标榜完成中央指示与任务的社会面清零。都是社会面清零，那就是把西安市的这个有病例的封控起来了，拉到就离开西安，拉到西安的周边去了。然后我们已经从23号开始进行封控，3个礼拜了吧。他说，官方现在不让西安人妄议，还说网上讨论太多会影响防疫工作，但他心里是明白的。陈小姐也很中肯地表达了一些看法，就是我认为他们的能力不行。心里头没有装着百姓，老百姓说出来了，才能有利于你们工作的改正，对不对？你都压制着老百姓不让说，那也不行。压制百姓不让说话，付出什么样的代价？2年前的武汉爆发疫情初期，已故的武汉医生李文亮的例子，中国人并没有忘记。不过，中国官场的做法仍是千篇一律。自媒体人王健就形容，不惜一切代价只为实现领导指示的政治目标，这是一直以来中共的做法。共产党现在就比他保留了，甚至他维持了革命党的特征，甚至保留了地下党的工作方式来治理这个国家。斗争没有不胜利的，防疫没有不成功的。1月4号要清零就得清零，也因此，孕妇痛失宝宝，子女失去父母，还有白发人送黑发人。39岁的男子突发心脏病，也因为没有核酸报告，得不到救治丧命。面对这些让网上哗然的民怨，西安官员用道歉或是惩处来应对，而中国防疫的做法并没有改变。在河南禹州，2号深夜就宣布封城。从现在开始，只允许地禹州市车辆不允许再往外出了啊。从西安到河南，病毒开始在中国往东走，而网上中国民众是有反思的。有人就问，孕妇不救死亡率是100%，新冠疫情死亡率是3%，如果连确定的100%我们都救不了，中国真能管好那3%吗？自由亚洲电台记者郑重生，华盛顿报道。哈萨克斯坦本周发生大规模反政府示威，星期二和星期三晚间，阿拉木图等城市的大量抗议民众与警察发生冲突。有消息显示，冲突导致数百人受伤，数十人死亡。哈国总统托卡耶夫解散政府，并指抗议者违法。星期四，俄罗斯已经向哈萨克斯坦运送士兵。中国外交部认为，哈萨克斯坦冲突事件是内政，希望哈国社会秩序回归正常。以下是记者乔龙的报道。阿拉木图周二晚间发生大规模警民冲突。
警方表示，冲突导致八名安全人员死亡。哈国媒体报道，有317人受伤。哈国总统托卡耶夫周三凌晨接受政府总辞下台，并宣布曼杰斯套州、阿拉木图州以及阿拉木图市和努尔苏丹市实施为期2周的紧急状态，其后紧急状态扩大到哈国全境，并持续到1月19日。阿拉木图示威现场视频显示，大量防爆车、装甲车在街上行驶。抗议者向装甲车投掷石块及杂物。另一段视频中，警方向示威人群开枪射击，密集的枪声响彻夜空。针对哈萨克爆发大规模冲突事件，周四凌晨，美国国务院发言人普莱斯在一份正式声明中说，美国正在密切关注哈萨克斯坦的局势，该国是我们的重要合作伙伴，我们谴责暴力和破坏财物的行为，呼吁政府和抗议者克制。当天下午，中国外交部发言人王文斌在例行新闻发布会上表示，中方认为哈萨克当前发生的事情是内政，他说相信哈国当局能够妥善解决问题，并希望哈萨克斯坦局势尽快稳定，社会秩序回归正常。哈萨克人权组织创办人塞尔克坚接受本台采访时表示，当局出动军警向示威者开枪射击，造成数百人死伤，死者的尸体分放在阿拉木图的2间医院。这个消息说是阿拉木图最大的医院12医院和17医院，每一个医院都有用那枪打死的或者打伤的有500多个人，加起来一个200，一个300，到底死者是多少我们无法肯定。这些有心示威者他们占领了这个市政府大楼，包括这个广场，阿拉木图市的政府大楼的所有的工作人员提前撤走了。这些有心示威者还没抵达之前，他们里面就已经开始烧。塞克坚说，当局出动便衣人员混在示威者人群中，打砸商铺，毁坏建筑物，嫁祸给示威者。路透社及法新社的记者称，在场民众人数则估计超过5000人。随着群众拒绝散去，警方动用震撼弹，以催泪瓦斯阻止数百名抗议者攻进市长办公室。另有未经证实报道指向阿拉木图有警车着火。塞尔克坚说，在阿拉木图市郊阿拉套区的一个体育馆和文化中心的广场上，有军人向来自农村的示威者开枪。视频显示，当地一家医院内摆放着数十具尸体，每个人的额头或心脏部位留下一个弹孔，有的尸体满面血迹。本台记者多次致电阿拉木图的居民，但电话始终无人接听。此次大规模抗议起源于哈国、扎瑙金市和阿克套市居民抗议液化石油气价格上涨。哈总统下令成立的政府委员会表示，准备满足抗议者的要求降低气价，但是为时已晚，愤怒的民众要求总统托卡耶夫下台。对此，塞尔科坚说，民众对哈国政府早有不满，反对石油气价格上涨是反政府示威行动的导火线。哈萨克百姓他现在生活在水深火热之中，特别是新冠病毒爆发之后，普通的药店连一个普通的口罩都没有，这个退烧的药物都没有，这个止疼的药物都没有，好多哈萨克就因为这个缺的退烧药就去世了。所以哈萨克百姓对政府的无能、腐败、官僚贪污已经到了极点了。阿拉木图国际机场发言人当地时间1月5日确认，机场被40余名反政府人员控制。当天，哈国政府就当前国内局势向以俄罗斯为首的集体安全组织要求增派军队协助控制国内的局势。6日上午，吉安组织宣布已向哈萨克斯坦派出由俄罗斯、白俄罗斯、亚美尼亚等国的维和部队。关注国际局势的时事评论人维新认为，
哈萨克斯坦民众发起的这场抗议与前苏联和中东北非地区发生的颜色革命有所不同，他对本台说。它是发生在一带一路地区，可以称之为带路革命。在不同程度上，它跟中国对当地威权政权的扶持和强化有关。哈国政府无法容纳和听取民众更多的意见，拒绝民众参政，甚至强化其威权统治。这才是这些国家的民众表面上为了民生议题，实际上是反对强化威权统治而发生的一场革命。对于这场骚乱，中国驻哈萨克斯坦大使馆提醒在哈的中国公民增强防范意识，减少不必要的外出，切实做好安全防护。自由亚洲电台记者乔龙报道。中亚国家哈萨克斯坦近日因燃料价格大幅上涨，引发了民众抗议示威，并演变成大规模的冲突。在中国推行一带一路过程中，哈萨克斯坦扮演着举足轻重的角色。这场冲突将如何影响中哈关系以及一带一路的发展呢？以下是本台记者刘傲然、黄春梅的报道。在哈萨克斯坦，元旦液化天然气价格大幅上涨，引发民众连日示威，并演变成大规模暴力冲突。在哈萨克最大城市阿拉木图，有示威者冲击政府设施，首都等地进入紧急状态，并且实施宵禁。有消息称，全境互联网中断，电话也大范围被切断。中国外交部发言人汪文斌周四回应事件称，中方认为哈萨克当前发生的事情是该国内政，相信哈萨克当局能够妥善地解决问题。中哈互为友好邻邦和永久全面战略伙伴，中方认为哈当前发生的事情是哈内政，相信哈当局能够妥善解决问题，希望哈局势能够尽快稳定下来，社会秩序回归正常。事实上，在中国举行一带一路过程中，哈萨克有着举足轻重的角色。2013年9月，习近平到访哈萨克，并提出共同建设丝绸之路经济带。习近平更表示，中国和哈萨克是一辈子的朋友。不过，哈萨克现实爆发大规模冲突，会否影响中国一带一路的发展呢？香港国际问题研究所研究员孙超群指出，当中亚地区爆发示威时，中国通常比较担心当地一带一路的投资项目，以及这一些示威会否继而引发当地的反华情绪。中国在这个哈萨克都有很多，中国在哈萨克也有许多资源投资，例如许多石油天然气用来发电的铀矿，很多都是哈萨克进口给中国。中国也会担心示威会否影响在中亚地区资源链的供应等等。孙超群又说，中方对哈萨克示威的关注或暂时只限于经济方面。就目前局势对新疆等边境地区影响而言，他认为在哈萨克总统托卡耶夫的要求下，以俄罗斯主导的集体安全条约组织迅速出兵协助，中国在这方面无需过于担心。现在局势都看得出俄罗斯在这方面，俄罗斯在这方面仍然主导，工作人占的比较多。现在的情况就是中亚地区军事上分工比较偏向俄罗斯，经济领域上也是投资经贸等比较偏向中国。如果基于莫斯科对哈萨克的军事安全承诺的话，其实中国在这方面未必需要担心。长期关注新疆人权状况的塞尔克坚对本台表示，哈萨克阿拉木图与新疆仅相隔300多公里，对了解新疆事态起了窗户作用。但如今哈萨克中断互联网以及电话通讯，外界不但无法知道哈萨克的资讯，也等同中断能够取得新疆资讯的渠道。如果哈萨克走向民主，他很可能要中断给中国提供的石油和天然气管道了。到目前为止，哈萨克给中国提供最安全的、最有保障的石油和天然气。一旦俄罗斯的军队入驻哈萨克斯坦，等于是我们失去了我们的独立的国家，等于是重新回归到俄罗斯的殖民地时代了。早在2013年推行“一带一路”计划初期，中国石油天然气集团以50亿美元收购哈萨克最大油田卡沙甘油田。
在2017年，中国又与哈萨克国家石油天然气公司达成合作协议。哈萨克承诺每年向中国出口50亿立方米的天然气，哈萨克从中总收益高达10亿美元。据内地媒体统计，截至2017年，中国对哈萨克累计投资已经高达428亿美元，使中国成为哈萨克第二大贸易伙伴国。自由亚洲电台刘傲然、黄春梅台北报道。目前旅居德国的前中国国家队队医薛因贤的儿子杨伟东，将其母亲担任随队医生的工作日记整理成书《中国毒品》，并即将出版。本台记者王允专访杨伟东，请他介绍这本书中谈及的中国运动员服用禁药的历史和现状。杨先生，那么现在离北京冬奥会的召开还不到一个月的时间，那您是打算在近期就出版这本和中国体育相关的书，那您的想法是什么呢？一个就是要提醒国际社会啊，就是说中国现在这个它不光是人权问题，它也在违反着奥林匹克精神，有公开、公平、公正啊，这些，它表面上是遵守，其实私底下它是在用兴奋剂嘛，这是有组织的、有预谋的在使用兴奋剂。那您这本书哈，它的重点是要梳理这个中国运动员服用兴奋剂的一个历史，那我想请问一下，这个历史最早是什么时候开始的？从1978年10月11号，国家体委副主任陈先，他召开了一次就是国家体委训练局医务处开的这么一个会，他当时就说嘛，说现在外国运动员在使用兴奋剂，但我们为什么不可以使？你母亲薛因贤女士，她是参与了这个会议吗？参加这会，他当时是那个医务处的那个篮球队的队医嘛。这里的问题是，为什么是从1978年10月份开始？那之前就没有吗？粉碎四人帮之后，就开始搞经济了。当时中国经济不好，你经济不好，你得有一个，就是来振奋国民这种精神啊，你得有一个凝聚力嘛。啊，那我们现在也开始起飞了，而且我们开始得冠军了嘛。这个等于刚从一个百废待兴的这种情况下，大家刚刚还在凭票供应的这种前提下的时候，就是你的身体倍儿棒，你怎么能够就是说你进入职业以后，你很快的就能跟世界抗衡了呢？他肯定就是要用兴奋剂嘛。那个年代哈，1970年代末期、1980年代初期，那个时候我们知道，作为中国人都知道。像中国女排走向国际，连续得到了好几个冠军，他们是有服用兴奋剂吗？对，她走向国际的时候，因为我母亲在79年，大概有一年的时间吧，在中国女排做队医。嗯，我母亲在的这段时间呢，她就等于说是没有服用兴奋剂的。嗯，但是她走了之后，她换了队医，也换了那个。他们员之后，他们就开始就研究吃这种兴奋剂，因为这个在1982年的那个体育科学杂志上就已经刊登了，这个当时的队医罗维斯医生，他就是两篇文章，就是就他吃铁片，一个人普通人一天的摄入量是10克到15微克，但是他呢，就是每个运动员每天是大剂量的那种。服用那个这种铁片的话是600到800微克，你吃完了以后消化不了，就这些铁片的这种铁就沉积在体内了，多少年之后你才会出现问题。在这种体制下，是不是说所有参加国际赛事的中国运动员都服了禁药呢？一开始的时候，首先进入那个使用的就是乒乓球队、举重队、田径队、那游泳队，到后面一个阶段，有可能所有运动员都服了禁药，是这个意思吗？就是在试验期间全部吃了，就包括就是前段时间就采访郎平，郎平就问他吃没吃过兴奋剂，就是他已经当教练了，他说他没吃，他说的那话非常心虚，但是就是说
你当时就是说在八零年代的时候，你才多大？你才20岁，你怎么能够有这种个人的力量来抵制一个体制在你身上使用兴奋剂？你有这个能力吗？82年的时候，其实就他说话就是在撒谎。罗维斯女士写的这篇文章里头就点了谁的名字？兴奋剂在服用那个点了谁的名字？郎平的名字。这本书呢，主要是您母亲薛英贤的一个回忆录。她在体育总局担任过很多不同的队医职务。那么她是怎么了解到运动员服用禁药的情况呢？我母亲从1978年开始吧，到1985年，国家体委训练局医务处医务监督组的组长，但是他本人没有亲眼看到这些运动员是如何使用的。但是呢，他这些运动员吃了兴奋剂之后产生的副作用，出现的这些莫名其妙的头疼、全身的疼痛，完了以后还造成了就是说本来不应该受伤。每周医务处呢，他都有一个各个队的那个业务学习，这一周来遇到的一些问题，各个队就是向我妈来汇报，我妈就她这个日记就是在记述这些问题。这个过程当中，就你母亲所了解到的吃兴奋剂最严重的副作用的例子是怎样的？在1987年的11月，体操杂志上，那个我妈以那个整个体操队医务组全体医务人员医生的这个名义写了一篇文章，叫《体操运动员跟腱断裂的病因分析》。这篇文章就是讲述了，就是有一个运动员叫李东华，他是中国国家体操队的运动员，他就是连续服用激素1个月以后，做一个小后空翻的时候，落地的时候，两只脚的跟腱就断裂了。这里就是吃兴奋剂的一个副作用，会产生一个什么呢？就是血管壁变得非常脆弱，稍微碰到一些外力就会破了，跟腱就断了。这篇文章还可以引申到2008年刘翔跟腱断裂治疗伤的这个整个的这么一个描述。我妈看了之后说，这个跟那李东华断裂的那个病因的成因是一样的。您在书中提到您父亲实际上是红二代，那么您从小是在这样一个受体制荫蔽的家庭当中长大的，那么当您的家庭了解到中国运动员服用禁药的这个情况之后，你们家庭是如何理解这个事情的？我父母都是红二代。父母上学的时候在那个保育院里头的教导就是说真话，就是他对我们的这教育也是如此，但是他们走向社会以后，他就感觉这个社会说真话行不通嘛，就是说他们处处碰壁嘛，出现了很多这样的这个被排挤、被打压，包括最后我父亲的去世，也是一个很缓慢的过程。就我父亲去世的时候还说啊，碰到下一任领导可能会好，这个体制有问题。你换了那什么人他都是有问题的嘛。您母亲任职的过程当中，他也认识到这个体制是这样，那么为什么他还敢于不断的去提出批评并反抗这个体制呢？其实他是一个作为一个医生的一个职业道德问题，但是他当时是想，如果吃了兴奋剂以后给运动员这些年轻的孩子可能在20年之后会造成身体上的伤害。感谢您接受我的采访。以上是本台记者王允对前中国国家运动队队医薛英贤的儿子杨伟东的专访。中国央行通过媒体评论指出，今年人民币汇率面临四叉变化，带来贬值压力，呼吁企业提供汇率避险服务，降低中小微企业汇率避险成本。有学者分析认为，美国公布升息，人民币却逆向升值，热钱将走出中国流向美国，人民币贬值能否保住与美元6.5的汇率值得观察。以下是记者夏小华的报道。2021年人民币对美元升值2.3%，5号人民币汇率中间价为6.3779元，较前一个交易日又升值了0.15分，缩量升至近3周的新高。但是中国人民银行主管的金融时报5号却发表评论员的文章，
报忧不报喜，直指今年人民币汇率面临四叉变化带来贬值压力。这篇文章指出，特别是进口企业借用外债，企业要树立风险中性的理念，有效对冲汇率的风险，谨防汇率贬值带来的损失，呼吁金融机构要积极为企业提供汇率避险的服务，降低中小微企业汇率避险的成本。金融时报文章所称人民币今年面临的四叉变化，包括人民币和本外币利息差距缩小、经济增长差距发生变化、对外贸易差距缩小以及风险预期差距逆转。文中指出，市场预期美国联准会2022年将升息三次，如果三月联准会升息，则全年升息次数可能上升到四次。一旦联准会超预期大幅升息，势必推升美债收益率，缩小境内外的利差。台湾经济研究院金融所所长吴孟道接受自由亚洲电台采访提到，以中国向来偏向政策市场，官媒发出这项讯号应该是打预防针。去年中央经济工作会议已经给出了今年的工作重点在维稳稳经济，应该是看到风险不利的因素正在发酵，相对中国去年的高经济成长率，今年则出现隐忧，中方做了降准定向降息就是为了打预防针。吴孟道提及，包括我们自己社科院估的今年经济成长率大概都不到 6% 嘛，我们大概只有 5.5%， 如果没记错它 5.3% 嘛，甚至有一些外资投行像野村都直接看到都 5% 以下了，看到 4.7% 啊。所以我意思是说，他们其实看起来经济的目前的一些变化的情况会比他们预期也许可能还要糟。那还要糟的情况之下，但你经济不好的时候，对你的本国的货币，尤其像人民币来讲，它相对来讲就会有一些贬值的压力嘛。那更不要说你今天当全世界，尤其像美国为首、费德为首这样的一个主要的央行都在做升息这样的一个动作、紧缩货币的动作的时候，中国反而还在反向释出货币，我觉得它相对来讲还在宽松。而且是做一种跟全世界相对来讲比较逆势的这种降准的一个做法，那也当然也就会形成所谓的这一些资金也许可能就会开始往报酬率比较高的地方跑嘛。吴孟道还示警说，中国很多企业大概举了很多的外债是以美元和欧元等外币计价，一旦人民币走贬，资金外流对企业经营压力很大，应该做避险的因应，尤其对中小企业的冲击。近期中国爆发奥密克戎新一波的疫情，西安已经进入了大型封锁，恐怕将有其他的城市跟进。吴孟道说，当封锁更为严格的时候，内需市场会萎缩得更厉害。以中国内需贡献经济结构占 60%， 疫情冲击将加剧经济的压力。吴孟道提到，在2018年中美贸易战开打的时候，人民币最大压力时，币值最弱达到了约 7.2， 也就是1美元兑换 7.2， 现在约 6.4。 吴孟道预测人民币贬值的幅度，就今年如果弱一点，大概可能是会应该是 6.5， 可能保不太住了，我再可能会往 6.5 大概或 6.6 这个方向走了，但不会到期了。台湾中华经济研究院 WTO 以及 RTA 中心的副执行长李纯接受自由亚洲电台采访指出，美国联准会去年十月就放出消息要升息，会带动亚洲货币含人民币的贬值压力。李纯说，人民币其实去年升值的蛮明显的哈，对美国整体升值的到 2.3% 嘛哈，2021年去年啦，啊，那他告诉大家的是，2022年可能我们不能期待人民币对美金继续升值，好，那主要原因就在第一，联准会要升息，然后热钱会离开啊，然后会流出中国，然后流回美国，好，那当然就会导致这个人民币的汇率的贬值的可能性了。此外，李纯提到，货币贬值情况必须观察经济成长动能和出口的表现。例如，去年台币升值表现非常强劲。如果中国经济成长、内需出口表现维持一定的力道，美国联准会升息造成人民币贬值，可以被经济成长动能抵消掉。自由亚洲电台记者夏小华台北报道。英国军情六处主任摩尔一个月前在公开演讲中警告各国提防中国的债务陷阱、数据监控和政治胁迫等，但在近日，中国官媒新华社发表嘲讽影片反驳他的相关言论，此举获得了摩尔回应，幽默地感谢新华社进行免费宣传。
有评论认为，这显示对过往讳莫如深的英国情报部门目前都要挽起袖子和中国开打舆论战。以下是记者吕希发自英国伦敦的报道。What a beautiful castle for a secret rendezvous, Agent 0.07. Why the American accent? 把最新的谍战电影《007无暇赴死》改成《0.07无暇笑死》，把电影主角 James Bond 的名字恶搞成 Pond， 也就是中文当中的池塘。中国官媒新华社周二在 Twitter 发布的影片反击英国军情六处对中国的批评。以虚构的中国债务和资讯陷阱为借口，确保明年有庞大预算。债务陷阱、资讯陷阱、捕鱼陷阱都是一样的。事实是我们需要钱。视频当中，两名中国演员扮演英国特工，讽刺军情六处虚构中国债务陷阱是为了争取更多的预算。他们之后更出演和美国中情局举行秘密电话会议的戏码，影片也借着中国演员的嘴巴说出中国官方一直想要说的话。做美国的敌人很危险，但做美国的朋友却很致命。那为什么不能用华为？后门，后门，后门，停止这些废话吧。新华社苦心制作的影片一致过通骂英美两个情报部门，更大胆地在推特的贴文当中标注了美国中情局官方账号以及英国军情六处主任莫尔的实名账号。然而莫尔没有回避，隔天就亲上火线，留下了辛辣的回应：谢谢你们的关注和意想不到的免费宣传。他更把自己的演讲传闻连接直接贴在回应当中。莫尔一个月以前在公开演讲当中直指中国的崛起是英国军情六处的单一最大优先要务，并提醒世界各国对中国的债务陷阱、数据监控和政治胁迫要有清醒的认知。也就是说，新华社花了一个月时间制作影片反驳他的批评，被他以阴色幽默四两拨千斤的挡开。英国军情六处首脑过往一直相对低调，连名字也是秘密以代号称呼，然而莫尔自从2020年上任以后就成为了第一位公开使用推特的英国情报官员，更用上了搞笑标签和表情符号发推，成为了英国娱乐热化。这一次他再度发功，在推特上高调回应中国的攻势，以致英国的香港浸会大学政治及国际关系前助理教授黄伟国认为，这显示英国军情六处的情报工作不再限于人们传统理解的军事和经济情报，如何应对来自于中国的大外宣也成了英国情报部门的任务之一。大外宣啊，文宣战啊，都是其实军情的构成一部分，因为中国的大外宣文宣战其实也是军情的一部分，因为这正反映了中国如何渗透西方的开放性，进行言论和意识形态的渗透，不断强调中国现在面对的问题，最重要的是因为西方社会中伤中国，这也是一场舆论战。英国情报部门不再是以往那样把新华社和中国官方媒体的言论当成是自言自语的宣传就算，而是真的主动去反击。回看莫尔一个月以前那场引起中方反击的演讲，是他上任以后第一次的演讲，直接批评中国情报官员企图利用外国社会的开放，以社交平台协助行动，意图在全球扭曲公共议题和政治决策，情况让人担忧。虽然他把中国、俄罗斯、伊朗和国际恐怖主义视为四大威胁，但是演讲却把最大的篇幅留给了中国。中国情报部门能力很强，并继续对英国和我们的盟友进行大规模的间谍活动，这包括针对那些在政府以及在中国政府感兴趣的行业工作或从事研究的人。他们还监视并试图对海外华人施加不当影响。从前讳莫如深的英国情报部门高层逐步走向公开，甚至高调批评中国，其实有迹可循。2015年中国国家主席习近平访问英国以后，英中关系曾经进入了黄金时期，而随着美中关系略催紧张，英国和中国的关系也慢慢的冷却，加上香港、新疆人权问题等等，使英中关系持续恶化。
在英中关系转凉的背景底下，又发生了疫情和华为 5G 在英国的使用问题，促使英国军情五处和六处呼吁英国政府重新评估和中国的关系。自由亚洲电台记者吕希，英国伦敦报道。台湾友邦立陶宛以台湾为名互设代表处遭北京制裁。美国国务卿布林肯会晤德国外长时强调，世界上每一个国家都应该可以在不受胁迫的情况下决定自己的外交政策。德国外长和欧盟执委会主席都表示团结，和立陶宛站在一起。请听记者夏小华发自台北的报道。美国国务卿布林肯4号与9个北约成员国外长通话，关切中国对立陶宛施压。中国外交部发言人汪文斌5号指责立陶宛公然制造一中一台，美方为了立陶宛的错误言行还辩解帮腔，向台独分裂势力释放错误的信号。美国时间5号，布林肯与德国外长贝尔伯克会晤后，联手召开记者会，加大力度声援立陶宛，捍卫外交自主权。布林肯指出，中国对美国和德国的共享价值，对促进全世界稳定繁荣与自由法规的秩序跟协议造成了巨大的挑战。眼前的问题就是中国对立陶宛的霸凌，美方重申美国和盟友会合作对抗中国的恫吓以及对人权的迫害。China is pushing European and American companies to stop building products with components made in Lithuania. 布林肯说，中国要欧洲和美国公司的产品不要再用立陶宛的商品制造，否则将失去中国市场。只是因为立陶宛决定扩大和台湾的合作。Here again, this isn't just about Lithuania.But about how every country in the world. 布林肯强调，这不只是和立陶宛有关，而是世界上每一个国家应该要可以不受这种胁迫决定自己的外交政策。布林肯强调，美国会与包含德国在内的盟友伙伴合作，透过强化自身经济韧性，确保供应链多元化，对抗任何形式经济胁迫的方式，起身抵抗来自中国的这类的恐吓。贝尔伯克表示，对德国来说，在重要全球问题与挑战上，例如气候变迁或是疫情，要靠与中国合作才能够解决，但同时他们也必须坚定不移地捍卫自身的价值。被问到是否相信新疆正上演种族灭绝，以及德国与欧盟能够如何支持立陶宛 ，Products hailing from forced labor, resulting from gravest human rights. 贝尔伯克指出，强迫劳动生产的产品不能进入欧洲市场。同样的，对立陶宛议题立场团结，我们欧洲团结地站在立陶宛这一边。欧盟执委会主席冯德莱恩5号就推文表态，将支持立陶宛解决现今与中国的经贸阻碍。美国贸易代表戴奇5日与立陶宛外长兰博吉斯等人视讯通话之后，也在推特发文说，我表达了美国面对来自中国的经济胁迫，继续大力支持立陶宛。我们还讨论了加强跨大西洋伙伴关系和促进我们共同持有的价值观的方法。台湾外交部发言人欧江安表示，感谢美方连日持续采取积极而且具体的作为，敦促欧洲盟邦采取一致的立场，协助民主国家反制专制政体的政经胁迫。台湾执政的民进党及立法委员蔡世应接受自由亚洲电台采访提到，布林肯他特别在跟德国的外长谈这件事情的原因，是因为欧盟最大的生产国就是德国，那代表两个国家对于这个部分是有共识的，不论是欧盟生产的产品或者美国生产的产品，不会因为中国这样的要求而屈服。那我也相信说，当这样达成一致共识的时候，事实上对于立陶宛来讲就是一个最佳的商业跟国际贸易的一个保障。蔡世应强调，中国对立陶宛的制裁已经违反了世界贸易组织 WTO 国际贸易的架构。 WTO 对于单一商品设限，除非这个商品本身有问题，否则基本上是不能够单方面的禁止它进出口的。因为大家都是 WTO 的成员国，这个跟你有没有承认这个国家一点关系都没有。你能说的是说这个国家倾销或者怎么样的方式，所以我拒绝这个商品入境，但是除此之外你不能用其他的理由。台湾政治大学名誉教授丁树范接受自由亚洲电台采访指出，中国要求德国汽车不能使用立陶宛的零件，这是扩大升级制裁的层面，对立陶宛影响很大，后面的问题很严重，美国和德国必须拿出实体贸易强硬的做法，否则会被中国认为吃定了。
对于立陶宛以台湾名义互设代表处，北京召回大使、外交降级、恐吓铁路暂停停靠以及砍单、取消农畜产品的谈判，莱姆酒通关拒收，抵制立陶宛产品以及他国使用立陶宛原件等产品进口中国等经济制裁，祭出一连串的施压手段。丁树半说，他担心如果这个事情立陶宛没有让步的话，的确可能会有骨牌效应。也就是说虽然立陶宛跟台湾这边是毕竟是一个非官方关系，可是呢过去非官方关系所用的名称，不管是用台北或是什么等等的基本上是没有用台湾。那如果这一次立陶宛的问题没有把它压下来的话，那么将来可能会很多即使跟台湾有非官方关系这些代表处呢也会逐渐改名，更坦白就是 AIT 将来要不要改名，所以这些东西都会让北京比较担心吧。丁树范认为，中国采取一切手段欲迫使立陶宛放弃既定的做法，虽然跟断交只是一线之隔，但北京目前不会想跟立陶宛断交，他会认为这便宜了立陶宛跟台湾的关系。他如果断交的话，那等于就是承认他失败嘛，他输嘛，那输的话那同时也让立陶宛就死了心嘛。他如果目前不断交，那么还保持一个诱因在那边，让这个看能不能分化立陶宛的内部嘛。丁树范认为这场拉锯战还有得处理。自由亚洲电台记者谢小华台北报道。1月6号，日本和澳大利亚签署防务协定，支持两国开展更多的军事合作。与此同时，美国印太协调人库尔特·坎贝尔也发表讲话，呼吁世界各国广泛沟通，构筑印太地区战略。以下是本台记者孙成的报道。澳大利亚总理莫里森与日本首相岸田文雄在1月6日举行线上峰会，签署了两国之间的互惠准入协定。根据这项协定，两国军事力量可以在防务方面及执行人道主义任务时展开无缝合作。澳大利亚总理莫里森在讲述这一协定的意义时表示， It will underpin greater and more complex engagement, interoperability. 它将支持澳大利亚国防力量与日本自卫力量之间更大更复杂的协同能力与合作。And the Japanese self-defense forces. 这份协定是二战结束以来日本在1951年、1960年与美国签署美日安全保障条约后，又一次与另一国家签署防务协定。日本首相岸田文雄在1月6日表示，日本和澳大利亚作为战略伙伴，分享着基本的价值观。另据日本共同社报道，日本也正在寻求与英国、法国签署同类协定。在日澳两国签署互惠准入协定的前一天，中国外交部新闻发言人汪文斌在例行记者会上，针对这一协定进行了强硬谈话，表示国与国之间的交流合作不应针对第三方或损害第三方的利益。他说，太平洋之大，容得下地区国家共同发展，太平洋的和平与安宁也有赖于地区国家的共同维护。我们希望太平洋成为太平之地，而不是人为兴风作浪之洋。今年在中国与印太地区的势力不断增长的同时，世界各国在印太地区的军事合作也在不断展开。去年9月，澳大利亚、美国、英国曾宣布建立三边安全伙伴关系，美英两国则会协助澳大利亚建造核潜艇。同月，美国、澳大利亚、日本、印度四方安全对话又举行了四国领袖的首次面对面对话，讨论了对中国进行牵制的问题。美国国家安全委员会印太协调人库尔特·坎贝尔在1月6日接受卡内基基金会的访谈时表示，美国正在与世界上的许多国家展开沟通，从而构筑印太地区战略。他在谈论美国的沟通对象时说道， Not just in Asia, not just our security partners like Japan and Australia. 不仅是在亚洲，不仅只有日本、澳大利亚和韩国一样的安全伙伴，以及像印度和越南一样的新伙伴，也有欧洲国家。坎贝尔也谈到了美国两党在中国及印太地区事务方面的工作情况。他的看法是， Democrats and Republicans have worked more effectively on China and the Indo-Pacific. 民主党人和共和党人在中国、印度地区以及其他外交政策、国家安全事务上
已经工作得更有效率了。自由亚洲电台特约记者孙成，旧金山报道。欧洲联盟与中国的关系因中国新疆人权问题降到了谷底。自去年11月以来，中方已经派出欧洲事务特别代表组团密集访问欧洲，其目的之一就是评估与欧盟解除制裁的可能性。截止到目前，中方的努力结果如何呢？请听本台记者蔡玲发自巴黎的报道。眼见欧中关系的僵局没有改善的可能，中国于去年11月底紧急派出欧洲事务特别代表吴洪波密集访问欧洲国家以及欧盟对外事务部。根据南华早报，中国访欧代表团还特别拜会遭到中国制裁的德国莫卡托中国研究所，要和这个德国及欧洲最大的专门研究中国的智库准备谈判。北京希望撤销对该智库的制裁，交换条件是他们认为智库可以为2022年3月到期的对中国制裁做些什么。不过消息人士表示，他们来得太晚了，因为在同一时间，欧盟成员国大使同意延长对四名中国官员和一个实体的制裁。12月6号欧盟理事会通过决定，没有妥协地宣布了制裁延长到2022年12月8号。派高级别的吴洪波访欧，表明北京渴望改善中欧双边关系。法国巴黎政治学院副教授博达安指出，中国的目的在评估和欧盟解除一系列制裁的可能性。中国提出了如果欧盟先解除制裁，中国则随后解除制裁的可能性。然而，欧盟的制裁已经重新启动。欧洲议会德国籍的对中关系代表团团长鲍瑞汉在欧盟宣布延长制裁的时候就表示，欧盟的决定已经证明习近平团队对欧中关系的误判。欧盟的决定迫使北京收回了撤销制裁的想法。因此，柏林全球公共政策研究所所长贝纳认为，这次会议或访问不应该被视为中国递出橄榄枝，只能说是北京勉强承认他们完全失策，但丝毫没有展现真正的诚意。伯达安也认为，中国现在寻求光荣退场。他说，北京的逐步升级在很大程度上适得其反，导致对双边投资协议的审查被冻结，并导致其在欧洲的形象空前恶化。因此，我们可以理解中国现在正在寻求光荣退场，但却不了解欧洲机构的运作以及欧洲制裁的真正动机。对于中国正在多方积极恢复与欧洲的关系，却不理解欧盟运作机制和理念，伯达安认为，必须了解欧洲制裁是有特定原因的，在新疆有侵犯人权的行为，并且针对直接参与的地方一级政客，而中国的制裁是为应对欧洲制裁而采取的，针对的是欧洲或国家层面的民选官员、欧洲机构、研究中心和智囊团。欧洲关系缺乏实际进展，原因就是欧洲之间缺乏信任，以及中国对欧盟体系的运作所知有限。伯达安因此指出，所有这些基本上都是一个自我应验预言，中国认为欧盟敌视它，这是错误的，应该明确指出采取新的行为，最终将使欧盟更加不信任，更倾向于接近美国。因此，北京需要停止这种动态，但立陶宛的最新事件显然没有朝这个方向发展。中国求和团徒劳无功，却继续误判形势，向立陶宛进行报复施压，等于得罪欧盟，摧毁双方的互信基础。贝纳就表示，如果北京不大幅改变其侵略性的立场，明年在中欧关系的升温方面不会有任何突破。自由亚洲电台记者蔡玲巴黎报道。听众朋友，接下来我们再关注几条其他方面的消息。美国零售巨头沃尔玛旗下的山姆会员商店近期被指全面下架了新疆产品，引发大量中国民众的抵制。
路透社日前引述这家企业的一名主管说，他们没有刻意下架新疆产品。路透社星期二引述一段山姆会员店张姓区域电商主管与分析师的电话会议录音报道说，这位主管当时表示，他们并未刻意将新疆产品从中国商店和软件中下架，声称这是一场误会。他解释说，用户在软件中搜不到新疆产品，是因为软件不支持基于地名的搜索。不过，沃尔玛并未对此做出回应，而山姆会员商店至今仍未就这场风波表态。韩联社星期三引述中国驻韩国大使邢海明的话说，中韩两国已经反复确认，将在新冠疫情好转、条件具备的情况下，优先推动中国领导人习近平访韩。韩联社当天刊登了与邢海明的专访。这位中国外交官说，中韩两国领导人在疫情爆发后多次通话并互致函电，始终保持着密切的战略沟通。邢海明还说，中国高度重视中韩贸易合作，全力保证韩国企业在中国的经营投资，并表示在去年中国供电紧张时期和最近西安疫情形势严峻的情况下，中国都优先保证了韩国企业的生产经营不受影响。中国驻日本大阪总领事馆近期招募日本民众在新冠疫情结束后到新疆旅游，并表示上个月有1028人报名，但这家机构同时表示，由于他们对日本媒体过去一段时间对新疆的负面报道不满，日媒将不能同行。中国驻大阪总领馆星期三在官网上发表声明说，考虑到新冠疫情仍在蔓延，目前他们尚未准备实施旅游。领馆方面将与新疆自治区政府讨论旅游的时间表。各位听众，这次的亚太报道播送完了，谢谢收听，再会。